周公恐惧流言日，王莽迁贡下事实，假使当年身便死，一生真伪有谁知。给您续上一杯茶，我慢慢的说，您细细的品。听大鱼，话说宋朝，除了咱们广播直播以外啊，我们还在喜马拉雅独家网络发布，各位呢可以登录喜马拉雅手机和电脑客户端，搜索大鱼茶馆，选择收听。上期节目咱们说到哪儿啊？咱们说到火速评判温彦博晋升宰相，好坏参半，大宋朝迎来转机。庆历八年正月间，对宋朝来说呢是个非常微妙的时段啊。咱们刚才也说了，好坏参半嘛，啊，苦乐难知啊。一共是发生了多少事呢？三件大事，反正不管怎么分析，也只是微妙两个字啊。这个转机就看你能不能抓住机会，你要能伸手抓住这个机会，哎，那兴许呢，你这一路就往好了走了。哪三件事呢？第一件事啊，咱们之前说了啊，贝州平叛，就是文彦博呀，还有这个明浩啊，他们在这个贝州城下啊，把这王泽呢给打败了。虽然说过程呢有点曲折啊，带着禁军去了，竟然一个月没拿下来啊，最后还是派文彦博去了，才算圆满结束了，是吧？有功的人员升了官了，文彦博荣升帝国宰相啊，一跃成为朝臣的领袖了，这一人之下万人之上了。明浩呢升得慢一点，三个月以后也成为参知政事，参知政事呢就基本上是副宰相的地位了啊，所以这件事呢可以定义为好事。那么第二件事呢，我们得先注意时间，这一年呢是闰正月，贝州平叛成功的时候就在闰月里边，也就是说正常的一月份已经过去了，哎，他们现在待着一月份呢是闰的那个一月份，而第二件呢就发生在这一年新年正月初一的时候。理论上它最早发生，之所以排到第二位呢，是因为它没在宋朝国境内，它发生在西夏的国境内，国都兴庆府，传进开封城市。咱们也知道那时候啊没有微信啊，没有什么网络，是不是啊？你不跟现在似的其他地方发生个事儿，没有半小时，没有二十分钟，我们这全知道了。那事儿传递的慢啊，所以呢这个条消息、传到开封城的时候，新闻已经变成了旧闻了，已经是一个月以后的事儿了。这事儿还得从这个节日说起。话说当年呢，整个东亚地区呢，包括西夏呀、辽国呀，这不都有自己的年号吗？各自都有各自的年号。而这一年呢就是西夏的年号，西夏年号叫什么呢？年号比较长啊，叫天授礼法延祚十一年，是吧？可是他们呢都是共用汉人的历法，就是不管辽国也好啊，西夏也好，年号是属于自己的年号，但是历法呢就跟咱们现在都使公元历是一样的啊，我们都是按公元纪年啊，但是呢我们这个日历上都附一个按照咱们原来的夏历啊，就是现在什么所谓的阴历啊来纪年。所以呢既然按照这个咱们汉人的历法来纪年，那也就是阴历都要过正月初一，也就都有正月十五那一天呢，也就是元宵节，各国都通用了，上元节都有。李元昊当然很快乐了，河曲之战击败了契丹以后，他这人生已经进入了纯粹的享乐阶段了啊！你看南边宋朝让他打败了，北边契丹也让他给打败了，哎呀还有什么理由不享乐呢？太高兴了，哎呀放眼四周，无论是世仇吐蕃近邻回国，上级宋朝，主人辽国，都已经成他手下败将了，十多年了，他把一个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这不都完成了吗？哎呀，这个时候这个人生啊，夫复何求，是不是？这样的成就，考虑到之前党项人的家底儿，哎呦，那可谓是惊世骇俗。不过这得说句公道话啊，他就是这一阶段的战神，不管过程怎么样，不管结果如何，也不管他如何的卑劣，也不管他用的招数是如何的恶心，但是呢决战决胜，把党项人这一种族的地位拔升到了历史的最高点，这是个客观事实。那就享乐呗，那这样的人是有享乐的这个资本的，那就享乐吧啊。所以呢在这方面呢，这个李元昊的品味啊还是比较游牧的，哎，也不像说中原王朝的这些个皇帝是要真享乐的时候就盖点房子啊，这边盖个宫那边盖个殿，是吧？他没有，没拿着那么多钱来装修房子干什么呢？但是这个爱好太烧银子了，西夏这时候按说他们的审美他们也审不了这种美，是吧？所以呢他们就盖不了这个房子。哎呀，宋朝那种顶级建筑什么玉清昭应宫的他俩修不起，五代十一国的时候南唐南汉那宫殿他也修不起。他喜欢干什么？喜欢骑着马带着帐篷和自己心爱的女人到处游猎，哎，这玩意儿叫什么？
咱们现在管这叫说走就走的旅行，是吧？这个女人是谁呢？哎，这个女人咱们那个之前也说过，就是不方便在皇宫里边出现的莫藏氏。时光流转，温柔缠绵，在出这事儿的这一年呢，前一年，公元的1047年的2月6号，莫藏氏和李元昊终于是有了爱情的结晶了。啊，一个婴儿呢，就诞生在了一个叫两岔河的岸边，是个男孩。李元昊一想，那起名啊，叫什么名呢？叫宁令两岔啊。宁令呢，就是党项羽里边欢喜的意思，两岔嘛，就两岔河嘛，就跟当时那个宋丹丹和黄宏演的小品似的啊，少林寺生叫少林寺，海南岛生叫海南岛，对不对？吐鲁番生叫吐鲁番，他两岔河生叫两岔，就是因为地名起的，谁让他生在这儿呢？啊，你要生在一个好地方，名字特别好听的地方，是吧？那是不是泸州是吧？宁令泸州，你这多好听啊！但是他是进不了泸州。当时谁也没留意说这个宁令两岔，这个男孩对西夏意味着什么，对李元昊本人的命运有什么影响。不过就是个小孩嘛，一小孩子。可要看这是谁的孩子，并且同类相继啊，李元昊还有别的孩子啊。咱们简短截说啊，他生过5个儿子，种种原因包括他自己亲手剁的两个啊，最后就活了一个，就是野力士所生的太子宁令哥。宁令哥的命运呢，以他的婚礼为分界线啊。咱们之前也说了，他刚想结婚啊，李元昊呢来主持婚礼，一看，哎呀，我这儿媳妇太漂亮，我娶了吧，就是怎么这么着。本来是娶儿媳妇，变成自己娶媳妇了，是吧？于是乎呢，这就是宁令哥的婚礼啊。之前无与伦比的幸福，之后暗无天日的灰色，媳妇儿变成了母后了，是吧？皇位呢也有了新的人选了啊，就连他妈妈的地位都开始动摇了。皇位这边宁令两岔出来了吗？这边都两岔了，都还出不来吗？从前的魏牧师就是最好的例子，无恩爱无一切，连性命的可能都保不住，谈什么将来呀？所以这个时候啊，种种的苦闷呐，宁令哥心神不定，各种各样的想法在心底就开始翻腾了啊。但是无论哪一种都没有这个人带给他的震撼，一个微妙的小人物出场了，就是这个人让这件事变得凶险诡秘。这个人是谁呢？这个人呢叫莫藏额旁，是莫藏两岔那，不是莫藏两岔，宁令两岔那个舅舅，莫藏氏的哥哥，同时也是西夏当时的国相。这个位置很重要，这个身份很尴尬，他有和宁令哥一样的不安理由，谁知道会不会有别的女的跳出来比他妹妹更漂亮，成为李元昊的第9个春天呢？每个春天都可以孕育出种子呀，两岔不会是第一个，他也不会是最后一个呀。李元昊这时候才40出头啊，男人40一朵花，一切还都是未知数呢，是吧？他的地位，他妹妹的地位，有什么办法能彻底巩固呢？这是个问题。这莫藏额旁想了很久，一个很大胆啊，但是呢也很奇妙的构思逐渐就生成了。越想这事儿越好，哎呀，只要能达到这个目标，那么整件事的结果无论怎样对他只有好处没有坏处。这个关键点就在两个人，哪两个人啊？一个是李元昊，一个是宁令哥。这俩人不管是谁，死一个对他都很有利。但是你细想，这里边还有事儿，有很大分别。什么分别？第一，你比方说宁令哥要是死了，那么至少两岔的太子位置呢暂时成立，就算以后还有三岔四岔的 N 岔啊，你不管多少个岔都要10多年以后才能成麻烦，因为他得长大呀，对不对？简言之，宁令哥死会解燃眉之急，这是第一个死法。第二死法谁？李元昊死。李元昊死这个事儿就有点悬了，倒不是说西夏国势会怎么剧烈动荡，连带着周边宋朝辽国甚至吐蕃呢都有可能起兵报复，而是说李元昊啊突然死亡，然后留下宁令哥，那么这个两岔会有机会吗？精密计算成本不大，虽然野力族的这个势力大不如前了，可绝对不是莫藏氏一个没名分的女人再加上她这个国舅牌的相爷可以比的。所以李元昊可以死，但绝不能留下宁令哥，只有达到这个目标，两岔和他才能是最终的受益者。那么继续想，怎么样才能让这个思路变成现实呢？难道要让宁令哥去杀李元昊吗？哎，
脑子里突然蹦出这个念头之后，一瞬间莫藏阿旁被自己吓得毛骨悚然。你说我怎么咋想着你是让儿子去杀爹，倒不是说杀不得，草原上这事儿多得去，听说汉人民愿意搞这套啊，只是第一道关就不好过。请问这个宁令哥他要是不杀怎么办？那稍微有点大脑就能看出来，这是他为他人做嫁衣裳了，对不对？那对两岔有利啊，让宁令哥冒最大的风险来实现自己垮台的目的，世上有这么蠢的人吗？哎，但别急，惊恐过后理智出现，问题出来了。如果宁令哥发觉不对，和他老爸李元昊沟通，他能说什么呢？说莫藏额旁要害您，好让两岔当皇帝，他自己当摄政王吗？你猜一下，这句话说去之后李元昊会怎么想？只要稍微有点记忆力，就应该想起不久前野的兄弟怎么死的。没有任何谋反的事实，只要让李元昊起了疑心，必死无疑啊。堂堂的西夏现任国储和一个一岁大的婴儿争宠，让一个正牌小舅子当摄政王，这得有多的想象力才能想出来，又得吃了多少药才能相信呢？所以非常妙，莫藏额旁得出结论，只管去和宁令哥提，别怕任何的风险，甚至最理想的结果就是宁令哥去告发他，那样才是达到目标的最快捷径。怀着这样的成算，他找到了宁令哥。之后发生的事儿啊，其实不能去怪这位太子有多脑残，的确很好笑。莫藏额旁一说啊，宁令哥一想，好好好，这事儿做的啊。至于为什么呢？一来是他年龄，两年前他在结婚，在盛行早婚的古代，你想想他能有几岁啊？二来是他的恐惧，而不是什么传统史书里强调的愤怒。你想想啊，老婆被抢，妈妈失宠，地位动摇，无论哪一点都的确让他怒火中烧。可只是这样就能怒到提刀去砍他爹这种程度吗？那如果真到这程度了，他应该比李元昊还李元昊，真是太有性格了，怎么还能到这时候不动手啊？这不开玩笑吗？真正的原因是他害怕，他不仅仅害怕，他还没有帮手，这一点最要命。他怕，他就像等死的犯人那样，眼睁睁看着自己的生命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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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没有了。那么这个时候莫藏额旁出现了，带给他唯一的希望出现了，那如果再失掉这个希望，他是不是就彻底完蛋了呢？时间呢就来到了正月初一，那一天李元昊在兴庆府皇宫的正殿上接受朝拜，因为他们都是按照这个历法去过日子嘛，该过年也得过年呢。传说当时红日初升，但是暗淡无光啊，就像一块血红色的云团虚浮在天空，朝臣们是一片惊恐啊。这个明白事的，你比如说像朝里边那些天文学家们啊，就说坏了，这是大凶兆啊，大凶之兆是吧，加个之字，要不然容易误会啊。可是李元昊不介意啊，什么大凶之兆啊，平生作恶多端，杀人无数啊，天阴了几块云彩把太阳遮上了，怎么着上帝拉窗帘有什么大不了的啊？他继续威风，继续享乐，直到正月十五这一天达到了狂欢的最高峰。他没意识到有半点的危险向他靠近，事实上他绝对没法事先察觉什么，因为凶手居然是皇太子宁令哥本人，他可没派别人去啊。一般别人可能说我们赶紧找个这个什么吧，找个杀手吧，是吧？你比方说燕太子丹是吧，找到这个谁荆轲呢去刺秦去，是吧？这都找人呢，他不可能自己去啊。哎，这皇太子就自己去了，从谋划到动手宁令哥自己全程操办，不用任何帮手，没有预谋哪来的泄密啊？旁边人谁都不知道，他上哪去泄密去，对不对？这时候你别提莫藏额旁了，这人很绝啊，他给宁令哥的所有帮助就是一个退路。哎，你要是成功了以后，你得手以后，你马上上我家来啊，我以国相的权利，我把你扶上皇帝宝座。除了这句话，这位叫做莫藏额旁的国舅爷远远的闪到一边，绝不掺和啊，你事儿你办去，是不是啊？跟我没什么关系。元宵节之夜，李元昊喝的是酩酊大醉，醉眼迷离当中，他向后宫走去，那是他私密的天堂，从没有任何外人能够进去。这就造成两个事实，第一，他身边没有护卫，没外人嘛，外人不能进呢，身边除了太监宫女儿，就是啊宫里边的那些个自己的妃子们了。
但宁令哥可不是外人呐，这是自己亲儿子。他的亲生儿子突然出现，拔剑就砍。李元昊啊，这时候已经是喝醉了，但是完全是凭着多年的战场本能，哎，闪了一下。可惜啊，真是喝多了，闪是闪了一下，但是 90% 脑袋都躲开了，唯独坚强挺拔的鼻子盖是被宁令哥一剑扑削下来了。瞬间的，你想鼻子削断了，哗，这血就淌出来了，血流满面呐、啊！剧痛当中，李元昊啊，你想这一疼，这一下把酒劲就可就给激过去了，一下子就醒过来了。他满殿的乱跑啊，躲避危险，可是危险比他跑的还快。宁令哥瞬间就消失了。要说这个行刺的凶手也真是个孩子啊！一看自己亲爹满脸是血，吓得手也软了，腿也软了，哎呀，赶紧跑吧，是吧？犯了第二错误，这比他起心杀父亲还不可原谅。你说你都见了血了，你干脆当场把他剁了得了呗，没办法，年轻可以蠢到无极限的。吓得这孩子转身就跑，跑去找这个莫藏阿旁去了，也不管是不是完成合同，反正一剑我砍完了，后边事我不管，跑。这回一路顺畅啊，狂奔到国相家里边，莫藏阿旁很满意。前面咱们说了啊，只要宁令哥动手了，就至少有十多年好日子过，那还等什么呀？他立即动手把陌路王子抓住，哎，摁住了以后捆结实了，送到皇宫里边，就准备去护驾去了。百忙之中把宁令哥的妈妈耶律氏也给抓住了，据说是第一时间全给杀。至于为什么那么大胆，一来嘛，所谓忠心发作嘛，对不对，无法抑制嘛，二来嘛，杀人无罪，这是叛徒，人人得而诛之嘛，三来李元昊已经挺不住喽。李元昊这时候真是啊，已经是大出血了啊，已经是受不了了，残存的最后一点理智仅够做出一个决定了。这时候的李元昊可以赢得我们的尊重，你想想朋友们，整个鼻子都被削掉了，那都是软组织啊，那血是止不住的呀，大脑瞬间就缺氧糜乱了，在这种没法克制的疼痛当中，他都清醒地意识到了问题最严重的结果，自己必死，那么谁来接替他，他的国家，他的族人，由谁来保障安全？仅存的两个儿子，一个是杀父凶手，一个也才一岁不到，脑海里做最后的挣扎，一定要想出个人来。他想到了自己的弟弟伟哥宁令，这个弟弟没什么才能，但至少是个成年人，不会让拓跋皇族的这个权力旁落。这是李元昊的遗愿，也是李元昊最后的一个可以说是遗言了。这一刻起，让人想到了他的祖父李继迁，同样是死于剧痛，同样的担忧身后事，可李元昊在根本点上没法达成希望。为什么？他比不上李继迁。李继迁同样的羞恨狡诈，但对身边的人的压榨杀戮远没有他这样刻毒。小芊芊呢，懂得有里有外，所以年幼的李德明呢能够当上党项之王，部族呢都能服他。可是李元昊连自己的亲生儿子都容不下，至亲的生母、舅舅、妻子、亲戚都死他手上了，临死前才想起了，哦，我还有个弟弟呢。这个弟弟在历史上名不见经传，能活到这时候估计就是出类拔萃的乖巧加老实，因为稍微出点头，木秀于林，封闭随之，凭李元昊这脾气早给他削去了。所以呢，这样的人呢，进去退役，咱不管是进的是退，咱这个说就算当上西夏国王啊，你说这样的人能服众吗？不可能，何况国王那是要竞选的，这样的人根本没有竞争力啊，他弹压不住手底下这帮人呐。果不其然，李元昊拖了一宿没见着第二天的太阳，失血过多死了。他死后，莫藏阿旁以国相的权力，那加宁令两差的唯一皇子身份，窃夺了西夏的大权，从此西夏这个国家就进入了一个噩梦般的循环怪圈，几乎每一届的国王都长不大，国家大权 80% 以上的时间都掌握在皇太后、皇后或者是外戚的手里。李元昊的直系后嗣们过着狼狈不堪的生活，究其原因呢，可以精确的归纳为两个字儿，哪两个字儿啊？人品。君以此始，必以此终啊！你李元昊人品就配享这样的人生啊！李元昊这一生啊，那是战斗的一生，可惜同样的战斗能分出不同的风格来，这样也就决定了他个人和他所创造的国家的命运。之前的例子我们举出过李世民、赵匡胤，
李世民扫平天下极其神速，几大战役干净利索，武功震动天下，所以唐朝的气魄那是惊人的。哎，咱们顺着气吞万里如虎，那这不是简单的一个，那是哪方面都是壮丽之美，对吧？我们为什么经常说大唐多么多么的雄伟，大唐多么的，就是这个原因。而赵匡胤的宋呢，强悍当中带着平民的这个可亲，他深深的懂得做一个平凡人需要什么，所以宋朝啊，德国很慢，终其一生啊，都没能恢复唐朝的版图，但是每得到一片土地呢，都治理的细致入微，发展程度是李世民所不敢奢望的。这一点从他的战争手段就可以初见端倪，隔五代之残暴创宋朝之仁德，这不是句空话。咱们以此来回顾一下李元昊的一生，欺诈残酷，无所不用其极，为了成功不择手段，于是他成功的成色也就没法看了，对吧？有个结论是很精彩也很好玩的，就是他生前所有的努力死后全都归了零，他所骄傲的正是西夏所痛苦的。他的成绩击败周边所有种族国家，但是除了回鹘之外，他没能压服任何一个，这就是个比较严重的后患。你生前或许凭着你自己啊，是奸诈卑鄙的这种威名啊，能够维持住这种优势，你死了呢？单以宋朝论，他打了那么多的仗，得到的比他父亲留下的遗产只多了个西夏国王的头衔，除此以外他占着宋朝半点便宜了吗？而宋夏关系被彻底的破坏掉了，连和谈的余地都没有了，此后时好时战，没有半点的诚信概念，就这种，这是进步吗？还是倒退啊？如果非得要强调独立和尊严，那么请问李德明他的父亲就一定比他差吗？李德明当年一样关起门来当皇帝，宋朝使臣来了只是换下黄袍就完了，李元昊打了半天和宋朝皇帝通信，不还得称儿子称下属，有半点长进吗？所以李元昊的一生啊，咱们也不必做评价了。那么李元昊死后究竟发生了什么呢？与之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各位，你想跟大禹交流吗？你想跟大禹辩论吗？你想给大禹指出错误吗？你想骂那孙子吗？来微信吧，微信搜索订阅号大禹茶馆，哎，就能实现了。记住啊，禹是宇宙的禹。